花花，我们中午休息，要不要把这空调关一下？关没呀，这么热的天。这么热的天，这空调很耗电的。很耗电，我身上全身上下都是湿的，内衣都湿了。啊，你这样算的话，跟你说，你吹起来很舒服了，它交起电费来了，你跟你说你心疼了。管他呢。看一下我店里面好多电器，一个大电饭煲，一个消毒柜，2个大电饭煲，油烟机、净化器，这里还有8个电饭煲，这个电饭煲就煮得久了，一天要工作好多个小时。一个冰柜，一个工作台，还有一个蒸饭柜，这个东西就耗电啊，9000瓦，1个小时9度电。但是我蒸饭柜呢，1个月开不了1次的，我也不知道我之前买的这个东西干嘛。这个东西还不是怪你啊！刚开始开店的时候呢，还以为会有很多工地上的外卖，特意买了这个东西，还怕放煮不过来哦。现在呢，外卖都没有，一个都没有。对呀、外卖哪去了？外卖去外卖那里了。这个东西买的多余的，还花了我1000多块钱呢。还有这个电热水龙头，这个也是3000多瓦，但是这个热天是用不到啊。哪里用不到啊？这个东西我有时候也会开的呀。是什么？这么热的天你还开热水啊？用热水洗碗去油去得快，你不知道吗？我没洗过碗，我哪知道？难怪我们1个月的电费怎么这么多，特别是夏天。最主要是这个东西啊，这个空调真的是一天到晚都开着的，这个很耗电的，制冷是要达到3000多瓦还是4000瓦？它制热的话，那起码达到5000瓦了。还有饮水机，还有这个小电饭煲供人家加饭的。这个东西买的时候不是说一天只用1度电吗？对啊，他不这样说你会买吗？还有一个风扇在那里转啊转的，所以我店里面90%多是用电的。烧煤气的除了炒了2个菜而已，但是我烧煤气，我炒菜，我1个月差不多也要10几罐那个煤气。最主要的就是我这个电饭煲比较费电，它一个是850瓦，然后8个88645840，差不多1个小时要6800瓦到7000瓦。然后呢，我外面那个空调也是蛮费电的，像天气热一天到晚都开起来的。你说它那个制冷的话也要3000多瓦，是不是？然后再加上这个6000多瓦，差不多是1万瓦了。再一个还有2、3个大电饭煲，再加上这些冰箱、冰柜啊，它加起来肯定也有几千瓦，所以1个小时呢，可能差不多达到2万瓦左右。但是啊，像这个电饭煲肯定是中午要忙2、3个小时，但像其他那些大电饭煲，我煮一锅出来，也就是10几20分钟，可能那个用电量就少一点。但是像我们这个用电量啊，我是拉的是那个3项电的啊，拉了3项电之后呢，它算的那个电价呢，肯定是商业用电，商业用电就比较贵了。我这个是1块3一度，不像民用用电啊，民用用电也是6毛多到7毛钱一度，对不对？你说1块3一度的话，我一个中午就是1个小时，差不多1万多瓦，1万多瓦1块3一度，差不多就20块钱。如果说开2个小时，差不多30-40块钱了，是不是？还说一个中午，如果还加上下午的话，估计一天要好几十块钱了，这个电费。吹得舒服吧？中午咱们自己休息，把这空调关了吧，吹那个风扇就可以了呗。为何你如此的小气？我小气啊？我拿电费给你看一下，等现在要转钱给我，我要交电费了，3个月的。能有多少啊？能有多少？你看一下，等下不要心疼。你看一看165吗？165啊？你看少了一个0吧？1653啊？那不是啊，你以为很少啊？空调关不关？我问你。我还可以抢救一下。一天要50多块钱电费了。我的妈呀！关了，快点去。5月份的，这里是1块3一度，1653块6毛钱。你说咱们一个40多平方的一个店子，一个月用1600多块钱电费，想问题出在哪里？问题就出在我们的空调，我们中午休息的时候也要关，不关的话费电。我跟你说，要不我们就买那种风扇，吹出来好大的雾气那种。是吗？对啊，我看到人家有用。哦，买回来要花个1、2千块，是不是？那个要1、2千块吧，不要吧？几百块钱也是要钱啊。那个我就不在乎，我要在乎那种吹出来会不会得风湿啊？得风湿不重要，问题是你放哪个地方？往哪个地方吹？没地方放啊。有地方放的话，我们干嘛不买饮料呢？我们不会摆个饮料机还更好。其实最主要的就是这个空调，它一天到晚要开，其他都不费电的。因为像我们那个电饭煲的话，你中午就煮1、2个小时，它就停掉了嘛，是不是？它浪费了多少电？但这个东西你不开的话，第一个人家顾客受不了，然后我们自己不吹的话也受不了。你光吹这个风扇有啥用的话？这搞得身上全部湿哒哒的，然后一身的汗臭味，人家顾客来吃饭一闻你们老板自己身上一股汗臭味，什么胃口都没有了，是不是？你还真的关了？那还不关啊？反正1600都出了，你何必在乎这几块钱呢？你这上个月还没有开完全1个月就1600了，然后那1个月开一整完成的话，那不是更多？多就多呗，那自己做那个吹的不舒服的话，你在这做也没意思啊。开起来，不开，开风扇。那你看，那空调不开，自己扇扇子，你说？这风也挺大的。哎，
再怎么扇的话，要动手的嘛，吹空调多舒服，是不是？啊，像你们一个店子的一个月下来一个多少电费啊？打到评论区一起来讨论一下。好了啊，今天视频到这里了啊，拜拜。